吴医师，请问一下，那个无糖红茶加绿茶可以治咳嗽，那你的看法是什么？网络上面最近在激推说无糖绿加半糖红真的不渴了。那关于这个说法，其实我们可以分几个部分来看。首先，中医认为咳嗽并非单一的疾病而是身体对外来的病邪或者内在失衡的一种反应。外在病邪，比如说感冒就引发咳嗽。那内在失衡，比如说胃食道逆流或者说脾气大流，其实都引发咳嗽。所以我们中医在看待咳嗽的时候，会比较着重于辨证论治，会去看患者整体的症状跟他的体质，然后去找出根本的原因，然后才去进行治疗。那其次，就无糖绿茶还有半糖红茶这个偏方的组成来说，中医认为绿茶它的性味偏凉，那具有清热生津的功效，那有助于缓解热性的咳嗽。那热性咳嗽通常会有一些痰比较黄还有那喉咙会痛的这些症状。那红茶的话，性味偏温，它具有驱寒祛湿的功效，有助于缓解寒性的咳嗽。寒性咳嗽通常会有一些痰白或者鼻塞的症状。那这时候再加一些少量的糖分，可以补益中气。那补益中气可以让痰湿更容易去去除掉。但是如果说糖太多反而会生痰，加重咳嗽这样子。那对于尝试这种偏方有效的人来说他的咳嗽可能已经有段时间了，那他的病程发展可能都是寒热兼有了。比如说他本来说喉咙是痰比较黄，那他现在可能痰变白了，但是还有点黄。那喉咙可能很痛，但现在可能不痛，但是有点不舒服。那这时候绿茶加红茶那这时候适当的一些糖分又可以补益中气，所以这样组合的确是有可能会让咳嗽的状况会好转。但是最后我还是会建议大家，有病还是要找专业的中医师来看诊。那如果说自己去尝试偏方要小心，因为方向的不对的话，可能会让症状更加严重。那希望我的分享对你有帮助。我们下次再聊，拜拜。